你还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怎么废话那么多啊？不就是周一吗？现在想起来了？我生日。哎，你说说你啊，这么重要的日子你都能忘，有没有良心啊？是我工作太投入了。我这是在夸你，我老大终于可以成长到独当一面了。那有奖励吗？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你怎么不吃啊？是我长得不行，你不能下饭是吗？正好相反，我觉得老大已经出落得越发秀色可餐了。你少肉麻。哎，炒饭我做的。你害我啊！我天哪，还是这么反人类的味道！哎，真的，我从以前就怀疑你是不是味觉失调了。啊，我是啊，你猜对了。真的？嗯，你真的是味觉白痴啊？哎，是为什么呀？是天生的，还是因为生病？是一场意外，不过已经是10年前的事儿了。哎，你说嘛，我好奇啊。想知道？其实也没什么，无非就是在你这个年纪的时候呢，遭遇了一场事故。总之都过去了，虽然有后遗症，但也在慢慢恢复。是不科学？这狗粮一样的炒饭，一点说服力都没有。哎，和上次你说的那个垃圾来比，是不是又进步了一大步啊？这也行？嗯。吃饱了，要不要去做做饭后运动啊？啊？你看好了，今天在这栋楼里，你看得见的、摸得着的，只要你喜欢，随便买。所以说，你说的饭后运动就是啊，千万别跟我客气，一定买到尽兴为止。被掏空，我从来都不知道原来 shopping 这么累。你这也不成啊，才刷爆1张卡就不行了，起来站啊，少女！